我自己从家里拿了3短地笼，拿到这边沙滩这边放。今天是晚上退潮，我只能这个时候来收了。就是两端绑了那个沙袋，它不会被浪带走。哇，这里面有，感觉哇，有那个。 哇，这只螃蟹，我看一下，青蟹吗？还是？哇，这里面竟然会有青蟹！这里面还有一个小鲈鱼，对，给它解开一下。把它拉上面一点，因为潮水在这边，货不好取出来。拉在上面。 哇，这个小螺在这边价格，我们这边价格还不错，还有海蛎螺，这个海鲈鱼太小，我们就给它放水里。直接给它放出来，就是有虾膏的，这个空的，这个海蛎螺是空的。哇，这镜头有这么多。我有看到2只石头蟹，哇，你看，还有这个面包蟹，有没有见过？面包蟹，然后还有皮皮虾。 有海蛎螺，感觉还不错呀。这个我就收了第1段，就这一些货，看都挺多的。哇，这个海蛎螺不错，大。哇，还有皮皮虾，这个也好大。哇，这皮皮虾还活着，那一动不动的。哇，你看这只青蟹，还有兰花蟹，还不错哦。再看一下，哎，哇！ 不得了，你看，这条是乌龙和石头蟹、皮皮虾，先导出来，太多了，马上卡住了。哇，那就让它去吧，你看它身上都伤口挺多的，让它去吧。哇，太厉害了，拜拜。 很开心的。哦，这边也有，这2只梭子蟹个头都还不错。哇，这皮皮虾里面膏黄黄的，很明显。也有一个小螺。哇，已经好重了。哎，到尽头了，没了。今天晚上收获还不错。好了，现在准备回去了。希望下一次能有个跟今天一样的收获吧。